原标题：东汉开国皇帝刘秀一生最爱的人不是发妻阴丽华，也不是郭圣通。我们的历史很长很久很古老，因此那些爱恨情仇恩恩怨怨也格外多。尤其是那些帝王，我们总喜欢猜测他们一生最爱的人是谁，最喜欢的女人是谁。因而在历史上总有那么几个皇帝被称为是最深情最专一的皇帝，比如东汉的开创者刘秀。在众多皇帝之中，刘秀一直被称为是一个情圣，阴骂句娶妻当的阴丽华。可是在刘秀成为皇帝之后，他的第一任皇后并不是阴丽华，而是郭圣通。因此在漫长的历史长河之中，刘秀、阴丽华和郭圣通三人之间的三角恋是一段很著名的恋情，千年后世人也无法说清楚在当年的那段恋情里究竟是谁对谁错，是刘秀的三心两意太爱权势的错，还是阴丽华不知退让的错，还是郭圣通插足之错。千年前的刘秀爱的究竟是谁呢？是当年自即耗尽心机娶到的阴丽华，还是后来的首任皇后郭圣通呢？根据《后汉书》记载，阴丽华性格恭谨简约，不好赏玩珍品，不喜欢嬉笑戏谑，生性仁爱孝顺怜悯慈爱，可以说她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贤后。据说在当年刘秀登上皇位之后，对于立谁为后很是纠结，很是为难。明明阴丽华是自己的发妻，可是郭圣通的家族权势又很大。在这个时候，阴丽华主动提出让郭圣通为后，自己为妃，这让刘秀十分感动，愧疚也因此一直都存在。其实仔细想想，当初阴丽华主动提出让郭圣通为后是真的吗？是真的因为贤惠吗？不，其实那只是当时的无奈之举。比家史比在朝中的权势，阴丽华根本就比不上郭圣通，皇后之位阴丽华根本就抢不到。既然如此，阴丽华为何不直接退一步呢？这样不仅仅可以得到刘秀的愧疚，还可以得到一个贤惠的称号。那刘秀爱他吗？也，史君觉得可能会有爱，但不是最爱。如果爱，会让自己的爱人从正室变为妾室吗？即使最后刘秀还是让阴丽华当了皇帝，让阴丽华的儿子当了皇帝，让阴丽华与自己合葬，那么刘秀爱的是郭圣通吗？刘秀对郭圣通的评价并不高。刘秀说，皇后怀之乐队，庶为教令，不能抚循他子，训长义士，宫闱之内若见鹰瞻，既无官居之德，而有履或之风，岂可托以幼孤？功成名嗣可以说你评价很低很低很低的。这么评价一个人，刘秀怎么可能会爱郭圣通呢？既然刘秀不爱阴丽华，不爱郭圣通，那他爱的人到底是谁呢？其实也使君觉得刘秀爱的人只有他自己。当初在年少时娶了有钱有才华有地位的阴丽华，毕竟如果没有钱，刘秀的政治生活怎么起步？在想巩固自己权势的时候，他又娶了郭圣通。爱吗？对于一个帝王来说，尤其是一个开国皇帝来说，他爱的只有自己吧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